不管是男生还是女性，都想要很漂亮的腹部线条，女生想要马甲线，男生想要腹肌。那么腹部我们该怎么样去综合的训练呢？今天教你两个动作，能够比较综合的训练到腹部的前侧以及外侧。第一个动作，抬腿卷腹，肚脐向下用力，让下背紧贴地面，双腿抬起，大腿和地面垂直，小腿与地面平行，双手放在头顶，肩下沉，吸气，呼气时将手向下，让腹部卷起，下颚收紧，吸气，再将手放回地面，吐气，继续循环这个动作。注意每一次呼吸，吐气时将身体卷起，吸气时将身体放下。第二个动作，侧支撑顶髋，将肩后旋，支撑于地面，注意手肘要与肩在一个平面上，保证大臂垂直于地面，挺胸，不要含胸，下巴收紧，目视前方，腹部收紧，臀部向前夹，身体挺直，将手打开，肩部成一条直线，好，向上去顶髋，每一次动作注意配合呼吸，向上顶髋时吐气，放下时吸气，完成30到50个，换边。以上几点你都记住了吗？希望能够给到你帮助。我是高教练，我们下期再见。